皮镜头包围男子不发一语，旁边的女子也把鸭舌帽压低低。这两人涉嫌送米酒，替无党籍总统参选人郭台铭冲高连署书，一号晚间被北检约谈说明，而连署站也一团乱，急忙喊冤。不是每个人的一大堆，我知道。我们就送湿纸巾跟水，还有卫生纸，还有一些文宣品而已。我不忘之灾哎，我们。郭台铭的连署站遭检举送米酒当赠品，地点横跨北北基桃。尽管瓶装米酒市售价格27元，未达贿选标准30元，但各地检方上午同步出动搜索，约谈相关工作人员，讯后将一男一女分别以3万及5万元交保。连署争议不止一桩，宜兰有两名男子涉嫌收购个资，伪造总统选举连署书，还找六个国高中生来帮忙，涉嫌违反刑法个资保护法以及总统副总统选举罢免法。谢姓男子经检察官讯问后，以8万元交保。那蔡姓人男子法院讯问后，以5万元交保。那这部分检察官将会提起抗告。郭台铭连署之乱还没完，竹联帮地堂创堂堂主李宗奎涉嫌300元收购连署书，60万元交保；还有台北市计程车驾驶员工会理事长唐文龙也涉嫌用500元收购连署书。郭台铭的总统之路步步艰辛。哦，确实，郭董这个联署之路争议很多哈，因为真的是案件不北完呐。因为稍微统计了一下，到昨天晚上为止哦，各地的检察署，好，各地的这个地检署发动的侦查不法的案件一共有17件呐。好，那其中14件呢是收购联署人。好，这个2件是伪造联署书，1件是违反选罢法。好，这个一共目前已经收押了17个人了啦。17个案件里面，我先请教一下玉慧姐。当然，因为郭董他今天他们还是把最后一批的联署书还是送进了中选会嘛。那到底接下来会有几份？因为黄世修是说应该送完再给咱供嘛，所以目前还不晓得数字。可是他先打了预防针哦，他说如果到时候好真的这个好，如果不合格的比例太高，还是怎么样哦？这是算是政治决定哈。先讲这个话是什么样的意思呢？玉慧姐，我觉得真的是很有趣哦。因为昨天第一时间我们知道郭台铭要送联署书的时候，那突然间又宣布说不送了，然后下午2点的时候又亲送，到底是为什么会有这些转折？我们也非常想知道。那我不晓得今天郭台铭跟柯文哲中午在吃饭的时候，不晓得会不会跟柯文哲来细细的解释啊？因为既然都在密室嘛，对啊，然后既然密室一起吃午餐了嘛，不晓得会不会跟他细细解释？那解释完了以后，顺便跟柯文哲讲说，你算了，你就放弃蓝白合吧，你接下来就跟我郭合，那我郭正你柯副啊，那我们在一起共创大业，我不晓得会不会这样子啊。柯文哲说问财经议题啦，跟郭董两个人吃饭边聊财经。你应该要问郭台铭说，如果遇到在中国被查税，然后被查土地的使用问题的时候，这个就是财经啊。哦，这是财经问题。我觉得孟琪现在是非常厉害，非常的这个犀利，应该要问郭董这个啊。然后郭董就绝对可以回答你说，为什么我5天不出来，6天不出来？因为我都在思考这些财经的议题要如何来解决嘛。对，问这个最好。那在吃饭的时候可以好好沟通。可是我觉得这个郭董你真的不要忘记，因为我们现在看到到目前为止各个地检署发动侦查总共有17件不法案件，14件是收购联署书，1件是预备犯，2件是伪造文书，1件是违反选罢法，总共收押了17个人。这17个人我相信啊，他们是认真的，他们是真心的在为郭霞配在努力，对，他们是真心的希望郭霞配能够通过联署。因此呢，过去他们没有这样子，他没有这样子的一个需求啊，他也没有这样子的一个人生的必要，更没有这样的一个人生的经验，这些搞不好都是人生第一次，他们拿起笔来，拿起自己的身份证，写下自己所有的个资，他们为的就是要支持你郭台铭跟赖佩霞。如果说你们送出去的这些联署书啊，有蓄意不完备，或者是怎么样，那甚至于你们就觉得这些都不是我的错，千错万错都是别人的错，那你没有把这些联署书做好一开始的准备的话，那我觉得郭台铭你会非常非常对不起这一些真心支持你，希望你看到你想要出来选总统。因为有钱人
就是任性嘛，因为我们或许不懂，我们觉得说他已经富可敌国了，对不对？那总觉得说人生有了这么多的一个财产，何必还出来？然后这看到这么辛苦、哦、看到所有的人都要阿伯阿姆阿公阿妈在那乱叫一通、嗯，何必要跟人家弯腰呢？应该不需要嘛。那可是他觉得这是他人生的定位啊，嗯、那他就决定一定要做这件事情。好，嗯、也有这么多人冒着他们的各自的这个被泄露的危险，他们愿意挺你。也有17个人，他们现在因为帮你联署，嗯、那而这个因此而被收押、嗯，你可千万不要放弃他们呐、啊，你可千万不要背叛他们、啊嗯，你可千万不要对不起他们。所以我真的觉得，这个我不知道他们今天会公布出来到底联署的份数 是多少了哈。那不管是他们今天的密室午餐吃完以后，嗯、我不管是柯文哲要跟郭台铭配也好。或者是柯文哲还是跟侯友宜继续配也好、嗯、百年好合啦，祝你们早生贵子。好，阿平现在遇到这么样的风波，因为我们稍微来休息一下，等一下回来要请教运鹏委员、啊、其实台湾过去有很多的联署，有看过一个联署有这么多案件被侦办的吗？这真的是有点越来越离谱，也越来越离奇了，稍后回来继续来看。